大家好，我是老张。听说最近辅酶 Q 是火了，因为养靠们担心新冠后会诱发心肌炎，想靠吃辅酶 Q 是来守护心脏的健康，于是各个电商平台销量激增，搜索量暴涨 2500%， 一时间大家都在疯狂抢购，部分药房甚至脱销。今天的视频就来跟大家聊一聊辅酶 Q 是到底是什么，它真能保护心脏吗？常吃会不会有副作用呢？万一没有抢到辅酶 Q 时也不用着急，下面还会给大家介绍七种食物，它们可以帮助我们通过日常饮食来补充辅酶 Q 时。此外，视频最后还给大家重点总结了两类人群急需要额外补充辅酶 Q 时，所以提醒大家一定要看到最后。辅酶 Q 石早在1948年就被发现了，是人体中唯一的辅酶 Q 类物质，为人体必需的化合物，也叫维生素 Q、维生素辅酶 Q 石，所以也可以理解为辅酶 Q 石是一种维生素。它在人体中主要起到抗氧化和清除自由基的作用，减少氧化应激和脂质过氧化，可保护皮肤健康，延缓衰老，还能抗炎，增强免疫力。我国已将辅酶 Q 石纳入保健食品原料目录管理，批准功能为增强免疫力和抗氧化。大家都很关心辅酶 Q 石是否对心脏健康有益，根据权威资料显示，辅酶 Q 石的确对心脏有好处，不过都是针对已经患有心脏疾病的人群。一、补充辅酶 Q 石做辅助治疗，能改善心肌能量代谢的作用，有助于改善心脏功能。比如我国成人爆发性心肌炎诊断与治疗中国专家共识以及中国心力衰竭诊断和治疗指南2018中都提到了可以将辅酶 Q 石作为辅助治疗手段。二、辅酶 Q 石可以改善充血性心力衰竭的症状，也可能有助于降低血压。辅酶 Q 石与其他营养素结合时，可能有助于做过搭桥和心脏瓣膜手术的人康复。不过目前的证据尚不支持吃辅酶 Q 石可以预防心肌炎。三、辅酶 Q 石可能有助于降低糖尿病患者的低密度脂蛋白胆固醇水平和总胆固醇水平，从而降低其患心脏病的风险。服用辅酶 Q 石还可能会降低偏头痛的发生频率。四、对于卵巢储备功能下降的患者，服用辅酶 Q 石还可以改善其卵母细胞和胚胎质量，有助于卵巢功能的恢复。这么一看，辅酶 Q 石对身体的益处还是挺多的，以至于很多人会选择长期吃辅酶 Q 石来维持身体的健康。一般情况下，辅酶 Q 石是很安全的，按照说明是不会有明显的副作用。我国保健食品原料目录辅酶 Q 石中规定，每100克的标志性成分范围值经折算后不得超过每日服用量30到50毫克。如果过量吃，也许会有些轻微的副作用，比如上腹部疼痛、食欲不振、恶心、呕吐、腹泻、头疼、失眠、易怒等症状。另外，辅酶 Q 石不是所有人群都能吃的，少年儿童、孕妇、孕母、过敏体质人群以及服用华法林药物的人群都不能吃。其实不需要吃补充剂，我们也能通过食物摄入辅酶 Q 石。辅酶 Q 石可以帮助身体产能，很多动物内脏器官都含有辅酶 Q 石，越是能量消耗较多的器官，其含量越高。比如动物心脏的含量是最高的，其次在肝脏，动物肉、脂肪含量丰富的鱼类、坚果、鸡蛋中也都含有。只不过从食物摄入的辅酶 Q 石比较少，比如吃100克牛肉或30克猪心，最多可获得的辅酶 Q 石的含量分别为 3.65 毫克和 8.46 毫克。一般人饮食每天能摄入约5毫克的辅酶 Q 石，如果饮食中常吃猪心或鸡心，摄入的量会更高，可更接近我国保健食品原料目录辅酶 Q 石中的用量范围。
虽然人体辅酶 Q10 的每日需求量尚不确定，但有研究提到估计约为每天500毫克。有些朋友可能会觉得，每天从食物中摄入的辅酶 Q10 远远不够身体需求，这难道还不需要补吗？其实这方面不用太担心，因为我们人体还能自身合成辅酶 Q10， 可由赖氨酸在人体内内源性合成，自给自足，所以大多数人不需要额外补充，只要均衡饮食就不会缺乏辅酶 Q10。 需要注意的是，辅酶 Q10 是一种脂溶性的六维生素苯酚化合物，需要在有脂肪的条件下才能被身体更好的吸收利用。要想辅酶 Q10 充分利用，饮食上可别为了减肥控制体重就过分节食，不吃任何含脂肪的食物。一、老年群体，年龄越大，人体合成辅酶 Q10 的能力会降低。25岁时，肝脏的辅酶 Q10 自主合成水平最高，之后稳步下降。65岁时，合成能力约为25岁的 50%。心脏组织20岁时辅酶 Q10 自主合成水平最高，之后稳步下降。80岁时是20岁的 50% 左右。而且随着年龄的增加，老年人咀嚼吞咽能力受限，进食量和种类也可能进一步减少，进而导致通过饮食摄入的辅酶 Q10 更少，食物摄入的少，自身合成能力又不足。这种情况下可以考虑额外补充辅酶 Q10。而且外源性辅酶 Q10 不影响内源性辅酶 Q10 的生物合成。二、特定医疗状况的人群，如患有心脏病等服用他汀类的降胆固醇药物的人群，体内的辅酶 Q10 水平较低，可以考虑额外补充，但前提是要先咨询医生，不要擅自服用。因此对于绝大多数健康人来说，其实完全没有必要跟风抢购辅酶 Q10， 只要正常均衡饮食就不会缺。感谢您收看我的视频，智慧养生，我是老张，祝大家都健健康康，平平安安，快乐常伴。下期我们不见不散。